张总，您确定要现在就下去吗？刘娜站在那扇厚重的木门前，手中的手电筒光束在墙壁上颤抖着。地下传来的声音愈发清晰，像是有什么东西在缓缓移动，又像是古老的机械在转动。张建明没有回答，只是伸手推开了那扇尘封已久的门。3月的西安还带着料峭春寒，张建明从黑色奔驰车里走出来时，呼出的白气在空中瞬间消散。眼前这座古院比照片上看起来更加庞大，青砖灰瓦在阴云密布的天空下显得沉重而神秘。8000万，值得吗？刘娜跟在他身后，高跟鞋踩在青石板上，发出清脆的响声。张建明没有回答，他的视线停留在院门上方那块斑驳的匾额上，上面的字迹已经模糊不清，只能依稀辨认出几个古体字的轮廓。院子的大门是2扇厚重的红漆木门，油漆早已脱落，露出里面发黑的木质。推开门的瞬间，一股陈旧的气味扑面而来，混合着木材的腐朽味和某种说不清的香料味。院子比想象中更大，正中央是一个圆形的花坛，里面种着几株已经枯死的桂花树。四周的厢房保存完好，雕花的门窗，飞檐的屋角，每一处细节都透露着这座宅院曾经的富贵。有人住过的痕迹。刘娜指着靠近东厢房的一处角落，那里摆放着几个破旧的花盆，里面还有干枯的花草残骸。张建明点点头，掏出手机拨了个号码。老李，你说的那个人什么时候到？电话那头传来沙哑的声音。赵慧老师说下午3点左右到，他对这个院子的历史最熟悉。挂断电话后，张建明开始仔细打量这个花了他8000万的宅院。从建筑风格来看，这应该是清末民初的产物，砖雕和木雕的工艺都相当精细。院子呈4合院格局，正房5间，东西厢房各3间，还有一个后院，整体保存得相当完整。刘娜推开正房的门，里面的陈设简单而古朴，几张红木家具覆盖着白布，墙上挂着几幅已经发黄的字画，地面铺着青砖，打扫得很干净，显然有人定期维护。这里还有人住？刘娜疑惑地问。之前的房主说有个老头一直在这里看院子，姓刘，住了几10年了。张建明撩开白布，露出下面精美的红木圆桌，他对这个院子很熟悉，我想留着他。午后的阳光透过雕花的窗棂洒进房间，在地面上投下斑驳的光影。整个院子显得格外安静，连鸟叫声都听不到，只有偶尔传来的风声在瓦片间穿行。3点刚过，院门外传来汽车的声音。张建明和刘娜走出去迎接，看到一辆白色的桑塔纳停在门口，从车上下来一个中年女人，穿着朴素的灰色风衣，背着一个帆布包。赵慧老师，张建明主动伸出手。张总，您好。赵慧握了握手，目光却投向身后的古院，眼中闪过一丝复杂的神情。这么多年了，这里还是老样子，你以前来过？小时候来过几次。赵慧的回答很简短，然后径直走进院门。在赵慧的介绍下，张建明对这座宅院有了更深的了解。这里原本是一个姓温的大户人家的宅院，建于清朝光绪年间。温家在当地算是书香门第，几代人都有功名在身。民国初年，温家突然没落，宅院也几度易手，最终变成了现在的样子。温家人都去哪了？刘娜问。赵慧沉默了一会儿，才说有的去了海外，有的不知所踪。这种大户人家在那个年代很难保全。他说话的时候，目光总是有意无意地看向后院的方向，仿佛那里有什么特别的东西吸引着他。后院还有什么建筑吗？张建明注意到了这个细节。有一个小花园，还有一间柴房。赵慧顿了顿，地下可能还有储藏室什么的，这种老宅院都有。正说着，从后院方向走出来一个老人，穿着洗得发白的中山装，头发花白，走路的时候微微驼背。看到有客人，他有些局促地停在那里。老刘，过来认识一下。张建明招手，这是新的房主，我姓张。老刘走过来，怯生生地点点头。张先生好，我姓刘，在这里看了30多年的院子了，以后还麻烦您继续照看。张建明客气地说。老刘的目光在赵慧脸上停留了一下，欲言又止，最后只是点了点头，转身又走向后院。他认识您？张建明问赵慧。可能见过吧，我以前确实来过几次。赵慧的回答依然简短。当天晚上，张建明和刘娜住在了附近的酒店。按照计划，他们要在西安待1个星期，详细考察这个项目的可行性。张建明的想法是把这座古院改造成一个高端的文化会所，既保持古建筑的原有风貌，
又能满足现代商务活动的需要。第二天一大早，两人就来到了古院。老刘已经把院子打扫得干干净净，正在给花坛里新种的几棵小树浇水。昨天晚上下雨了吗？刘娜看着湿润的地面问。下了一点小雨，老刘头也不抬地回答。张建明开始详细测量各个房间的尺寸，刘娜则负责记录和拍照。他们从正房开始，逐一检查每个房间的结构和装修情况。大部分房间都保存得很好，只是有些地方需要重新粉刷和修缮。到了下午，他们开始查看后院。后院比前院小一些，主要是一个花园，种着几棵老槐树和一些花草。花园的尽头是一间柴房，门窗都很陈旧。这间房子可以改造成茶室，张建明指着柴房说。刘娜推开柴房的门，里面堆放着一些农具和杂物，墙角还有几口大缸。房间的地面是青砖铺就，中间有一块地方的砖块颜色明显不同，像是后来修补的。这里以前是做什么用的？刘娜问老刘。老刘放下手中的水桶，走过来看了看。这个房间以前是温家的储藏室，后来改成了柴房。储藏室，张建明蹲下来敲了敲那块颜色不同的地砖，发出空洞的回响，下面是空的。老刘的脸色变了变，应该是地窖吧？这种老宅院都有地窖，用来储存粮食和贵重物品。能打开看看吗？这个老刘显得很为难，我在这里这么多年，从来没有打开过，也不知道怎么打开。张建明站起身，心中有了决定。既然要改造这个地方，就必须把所有的情况都搞清楚。如果地下真的有地窖，那就必须检查一下结构是否安全，是否需要加固。明天找人来看看，他对刘娜说。当天傍晚，天色阴沉，远山被乌云笼罩。张建明和刘娜正准备离开，突然下起了大雨。雨来得很急，豆大的雨点砸在青瓦上，发出密集的响声。先在这里避避雨吧，张建明说。两人跑到正房的屋檐下，看着院子里瞬间激起的雨水。老刘也从后院跑过来，浑身湿透。这雨下得真大，老刘一边抹着脸上的雨水，一边说。雨势持续了1个多小时，才逐渐变小。当他们准备离开的时候，刘娜突然停住了脚步。你们听到了吗？什么？有声音从地下传来的。三人都静静地听着。在雨声逐渐停息的院子里，确实能听到一种奇怪的声音，很轻微，但很持续，像是什么东西在地下移动。可能是雨水流进地窖了，老刘解释说，但他的脸色明显有些不自然。这声音不像是水流，刘娜皱着眉头，更像是有什么东西在转动。张建明走向后院，声音确实是从柴房的方向传来的。他推开柴房的门，声音变得更加清晰。那块颜色不同的地砖下面正传来有节奏的响声，仿佛有巨大的齿轮在缓缓转动。这是什么声音？他回头问老刘。老刘的脸色变得很难看。我也不知道，以前从来没有听到过这种声音。会不会是什么机械装置？刘娜猜测，以前的大户人家可能在地窖里安装了什么机关。声音持续了大约10分钟后才逐渐停止。院子里重新恢复了宁静，只有雨后的滴水声在屋檐下回响。第二天早上，张建明找来了一个专业的建筑检测团队。他们带着各种设备来到古院，准备对整个建筑进行全面的检测，重点是柴房下面的地窖。检测结果令人意外，柴房下面确实有一个地窖，而且面积很大，几乎延伸到整个后院的地下。通过声波探测，他们发现地窖里有复杂的结构，可能是房间，也可能是通道。这个地窖的建造工艺相当精湛。检测队的队长说，从结构来看，应该不是普通的储藏室那么简单。能打开吗？张建明问。可以，但需要小心。这种老式的地窖入口通常都有机关，强行破坏可能会造成坍塌。经过仔细研究，他们发现那块颜色不同的地砖实际上是一个巧妙的机关，只要按照特定的方式按压，就能打开地窖的入口。温家的先人还真是用心良苦，检测队长感叹道。然而，当他们准备按照机关打开地窖时，老刘突然冲进来阻止。不能打开，老刘的声音有些颤抖，这个地方不能动。为什么？张建明疑惑地看着他。老刘张张嘴，似乎想说什么，但最终还是摇了摇头。总之不能动，会出事的。老刘，这是我的房子，我有权知道地下有什么。张建明的语气变得严肃起来。老刘看着张建明坚决的眼神，最终叹了口气。那你一定要小心。
下午时分，当所有的准备工作都完成后，张建明决定亲自下去查看。刘娜坚持要跟着一起，赵慧也闻讯赶来。我对这个地窖可能有些了解，赵慧说，让我也一起去吧。按照检测队找到的方法，张建明轻按地砖的几个特定位置，随着一阵沉闷的响声，地砖缓缓向一边滑开，露出下面黑洞洞的入口。一股陈旧的空气从洞口涌出，带着霉味和某种难以描述的气息。这味道，刘娜皱着眉头。香料的味道，赵慧的声音有些奇怪，很古老的香料。张建明打开手电筒，光束照进洞口，可以看到下面有石阶一直向下延伸。石阶很窄，只能容一个人通过，两边是厚实的石墙。我先下去，张建明说着，小心翼翼地踏上第一级台阶。石阶总共有23级，张建明数得很清楚。当他到达最底层，景象撞入眼帘的刹那，他顿时如遭雷击，脑子里一片空白。这不是一个普通的地窖，而是一个地下大厅。大厅的面积大约有100平方米，高度接近3米，四壁都是用青石砌成，地面铺着精美的地砖。大厅的正中央是一个圆形的平台，平台上摆放着一个巨大的铜鼎。天哪！刘娜跟着下来，看到眼前的景象，不禁发出惊叹。铜鼎有1人多高，3足2耳，表面雕刻着复杂的花纹和图案。鼎的周围还摆放着许多其他的器物，青铜的酒器、玉石的摆件，还有一些看起来像是祭祀用品的东西。这些都是文物。赵慧的声音有些颤抖，而且年代很久远。张建明用手电筒照向大厅的四周，发现墙壁上还有壁画。这些壁画的保存状况很好，颜色鲜艳，描绘的是一些古代的仪式场面。画中的人物穿着古代的服装，围绕着类似的铜鼎进行某种仪式。这里应该是温家的祖先祠堂，赵慧说，或者是家族的祭祀场所。在大厅的一侧还有一个石质的案台，上面摆放着一些书卷和文件。张建明走过去查看，发现这些都是用古体字写成的家族族谱和记录。这些东西的价值可能远远超过这座宅院本身，赵慧说。然而最令人不安的是大厅深处的一面墙，那里有一道厚重的石门，门上雕刻着奇怪的符号和图案。石门紧紧关闭，但门缝里隐约能看到里面的黑暗。那里面还有房间？刘娜问。赵慧走到石门前仔细查看，这些符号我见过，是一种古老的封印。封印？古代人相信有些东西需要被永远封闭起来。赵慧的声音变得很低，这道石门可能不应该被打开。就在这时，大厅里突然响起了那种熟悉的异响，声音就来自石门的后面，比昨天晚上听到的更加清晰，也更加令人不安。听起来像是巨大的机械在运转，又像是什么庞大的生物在呼吸。这是什么声音？张建明问赵慧。赵慧的脸色变得很苍白。我不知道，但我觉得我们应该离开了。然而张建明的好奇心已经完全被激发，他走到石门前，开始仔细研究那些符号和图案。这些雕刻的工艺相当精湛，而且保存完好，显然是由高超的工匠制作的。也许这道门后面藏着温家最重要的秘密，他说。张总，我觉得赵老师说的对，我们应该先上去好好研究一下再说，刘娜有些担心地说。但张建明已经找到了石门的机关，在门的底部有一块可以移动的石块。当他按压这块石块时，石门开始缓缓打开，发出沉重的摩擦声。随着石门的打开，一股更加浓重的香料味涌了出来，混合着某种腐朽的气息。手电筒的光照进门内，可以看到里面是一个更小的房间，墙壁上挂着许多古老的画轴和布帛。石门完全打开后，里面的景象让所有人都震惊了。这是一个密室，面积不大，但布置得极其精细。房间的正中央是一张石质的供桌，桌上摆放着各种奇异的器物。最引人注目的是，供桌后面的墙壁上挂着一幅巨大的画像。画像描绘的是一个中年男人，穿着清朝的官服，面容威严。但最奇怪的是，这个人的眼睛仿佛在注视着进入房间的每一个人，无论从哪个角度看，都能感受到那种凌厉的目光。这应该是温家的某位先祖，赵慧说，但他的声音听起来很不自然。供桌上除了各种祭祀用品外，还有一个精美的木匣。张建明走过去打开木匣，里面装着一本用丝绸包裹的古书。这是什么？他小心翼翼地打开丝绸，露出里面的古书。
书的封面用古体字写着温氏家传4个字，下面还有一行小字，血脉相承，不可外传。张建明翻开第1页，上面用工整的楷书记录着温家的家族历史。但随着他继续往下翻，记录的内容变得越来越奇怪。这里说，温家的先祖曾经得到过一种神秘的力量。张建明一边读一边说，这种力量可以让家族世代繁荣，但需要定期进行某种仪式来维持。什么仪式？刘娜问。张建明继续翻页，脸色逐渐变得凝重。这里的记录很模糊，只是说需要用特定的方式来供养那种力量。就在这时，密室里的异响突然变得更加明显，声音似乎来自供桌下面，仿佛有什么东西被唤醒了。赵慧突然抓住张建明的手臂，我们必须立刻离开这里。为什么？张建明疑惑地看着他，你知道这里的秘密？赵慧的脸色变得非常苍白。我父亲以前研究过温家的历史，他告诉过我，这个家族在清朝末年突然消失，原因不明。他怀疑温家人进行过某种禁忌的仪式，最终招致了灾祸。什么样的仪式？我不知道具体的内容，但我父亲说，这种仪式与死亡有关。赵慧的声音颤抖着。温家人相信，通过特定的仪式，可以让死去的先祖重新获得生命，并且庇护后代。听到这里，刘娜不禁倒吸一口冷气。你是说复活死人？这只是传说。但赵慧指着供桌，你们看那些器物，还有墙上的画像，这些都符合我父亲描述的仪式场所。张建明继续翻阅手中的古书，突然在某一页停了下来。页面上详细描述了一个复杂的仪式过程，包括需要使用的器物、咒语，还有祭品。这里说，仪式需要用活人的血液来激活那些器物。张建明的声音变得很低，而且一旦仪式开始就不能中断，否则会招致可怕的后果。就在他说话的时候，供桌突然开始轻微的震动，桌上的器物发出轻微的碰撞声，那幅巨大的画像也开始轻微摇摆。快走！赵慧大声喊道。然而密室的石门却在这时开始缓缓关闭。张建明3人迅速冲向门口，刚好在石门完全关闭之前逃了出来。回到外面的大厅，3人都在大口喘气。刚才密室里发生的一切让他们感到极度不安。那本书还在里面，张建明说。不要再想着回去了，赵慧坚决地说，有些东西最好永远被封印起来。但是，张总，我觉得赵老师说的对。刘娜也说，这个地方给我的感觉很不好。正当他们准备离开地下大厅时，老刘突然出现在石阶的顶端，他的脸色非常难看，眼中满含着恐惧。你们不应该下来的。老刘的声音在大厅里回响，这个地方已经封闭了几十年，不应该被打扰。老刘，你知道这里的秘密？张建明问。老刘慢慢走下石阶，每一步都显得很沉重。我知道一些，但我不能说。当年我答应过温家的最后一个后人，要守住这个秘密。温家还有后人？有一个，是个老太太，90多岁了。她在温家败落后一直住在附近，直到10年前去世。临死前，她托付我继续看守这个院子，不让任何人进入地下。她说过这里面有什么吗？赵慧问。老刘沉默了很长时间，最后说，他说温家的先祖为了保持家族的荣耀，做了不该做的事情。那些东西被封印在地下，如果被释放出来，会带来灾祸。什么样的灾祸？死亡。老刘的声音几乎是耳语。温家最后几代人的死亡都很奇怪，有的是突然暴毙，有的是失踪，还有的是自杀。老太太说，这都是因为家族的诅咒。听到这里，大厅里陷入了死一般的寂静，只有那种神秘的异响还在石门后面持续着，仿佛在提醒着什么。我们上去吧，张建明最终说道。4人一起走上石阶，回到了地面上的柴房。夕阳西下，院子里一片金黄。然而刚才地下的经历让每个人都心情沉重。当天晚上，张建明在酒店里翻来覆去睡不着觉，他的脑海里反复出现地下大厅的景象，还有那本神秘的古书。作为一个商人，他的理智告诉他应该远离这些诡异的东西，但内心的好奇心却驱使他想要了解更多。第二天一早，他独自来到了古院。院子里很安静，老刘正在给花坛里的植物浇水。看到张建明，老刘有些紧张地停下了手中的工作。张先生，您这么早就来了？睡不着，过来看看。张建明说，老刘，关于昨天的事情，我想和您再谈谈。老刘放下水壶，神情有些犹豫。张先生，有些事情还是不要知道的太多比较好。
但是现在我已经知道了一部分，如果不了解全貌，反而会更加不安。张建明诚恳地说：“您能告诉我温家到底发生了什么吗？”老刘看着张建明坚定的眼神，最终叹了口气：“那好吧，但您听了之后，一定要把这个地方重新封起来。”两人坐在院子里的石凳上，老刘开始讲述那个尘封已久的故事。温家在清朝末年确实是当地的名门望族，家里世代都有人在朝廷做官。但是到了温家第7代传人温志远的时候，家族开始衰落。温志远是个很有野心的人，他不甘心看着家族没落，于是开始寻找各种方法来挽回家族的命运。后来他遇到了一个奇人，那人自称掌握着一种古老的秘术，可以让死去的先祖重新获得力量，庇护后代。温志远深信不疑，按照那人的指导，在院子地下建造了那个祭祀场所。然后张建明问，温志远按照秘术的要求，定期在地下进行仪式。起初确实有效果，家族的运势开始好转，温志远也在官场上得到了提升。但是老刘的脸色变得很难看，那种秘术需要用生命来供养。起初是动物，后来变成了人。张建明倒吸一口冷气，人？是的。温志远先是用家里的仆人，后来连自己的亲人也不放过。据说他的2个儿子和1个女儿都死在了那个仪式中。那后来，温志远的行为最终被发现了，族人们联合起来反抗他，把他关在了地下的密室里。从那以后，温家就开始真正的没落，族人一个接一个的死去，有的是疾病，有的是意外，还有的莫名其妙就失踪了。老刘停顿了一下，继续说，最恐怖的是，据说温志远并没有死，他被关在地下几十年，依靠着那些诡异的力量维持着生命。温家的后人相信，只要温志远还活着，家族的诅咒就不会结束，所以他们把地下封印了。是的，温家最后几个人把所有的出入口都封死了，希望彻底断绝那种邪恶的力量。但是老刘的声音变得更加低沉，那种力量太强大了，即使被封印，还是会对外界产生影响。什么影响？住在这个院子里的人都会受到影响，他们会做奇怪的梦，会听到地下传来的声音，会莫名其妙的生病，甚至死亡。张建明想起昨天晚上自己确实做了很奇怪的梦，梦里有人在呼唤他的名字，让他回到地下去。那您为什么还敢住在这里？因为我有这个。老刘从胸前掏出一个小布包，里面装着一块黑色的石头，这是温家老太太给我的护身符，据说可以抵御那种邪恶力量的影响。张建明仔细看了看那块石头，上面刻着一些看起来像符文的东西。这有用吗？有一定的作用，但不是万能的。老刘收起护身符，张先生，我劝您还是把这个地方重新封起来，然后离开这里。这种地方不适合做生意，更不适合住人。正说着，刘娜和赵慧一起来到了院子，看到张建明在和老刘谈话，两人都走了过来。在聊什么？刘娜问。张建明把老刘刚才讲的故事简单的复述了一遍。听完之后，刘娜的脸色变得很难看，赵慧也陷入了沉思。如果这些都是真的，刘娜说，那我们昨天下去是不是很危险？已经受到影响了。赵慧突然说，昨天晚上我做了很奇怪的梦，梦里有个人一直在叫我的名字，让我回到地下去。我也是。张建明惊讶地说，看来老刘说的是真的。就在这时，院子里突然刮起了一阵奇怪的风，这风来得很突然，而且只在院子里盘旋，院外却风平浪静。随着风声，众人又听到了那种熟悉的异响，这次声音更大，而且持续的时间更长。他在呼唤我们。赵慧的脸色变得非常苍白。昨天我们打开了那些封印，那个东西已经感受到了我们的存在。你是说地下真的有什么东西在活动？刘娜问。我不确定那是什么，但肯定不是正常的东西。赵慧说，我们必须想办法重新加强封印，否则……他的话没有说完，但所有人都明白他的意思。如果老刘说的故事是真的，那么他们现在面临的可能是生命危险。怎么加强封印？张建明问。我需要研究一下。赵慧说，我父亲留下了一些资料，可能有用。正说着，柴房里突然传来一声巨响，仿佛有什么重物倒下了。四人赶紧跑过去查看，发现那块特殊的地砖竟然自己移开了，露出通往地下的入口。这怎么可能？张建明震惊地说，昨天我们离开的时候明明已经关上了。从地窖入口涌出的空气比昨天更加浓重，带着强烈的香料味和腐朽的气息。
更令人不安的是，从地下传来的声音也变得更加清晰，听起来像是有什么东西在慢慢往上爬。我们必须马上离开这里，老刘惊慌地说，他要出来了。四人迅速退出了柴房，但院子里的异象并没有停止。天空中乌云密布，明明是白天，却变得昏暗如黄昏。院子里的温度也在急剧下降，每个人都能看到自己呼出的白气。这不正常，赵慧紧张地看着天空，自然现象不会变化的这么快。就在这时，从地窖入口传来了更加响亮的声音，这次不再是机械转动的声音，而是像某种巨大生物的呼吸声，深沉而有节奏。随着每一次呼吸，院子里就刮起一阵阴风。我们得做点什么，张建明说，虽然内心恐惧，但他知道现在逃跑已经没有用了。我去拿一些东西，老刘说着，快步走向自己的住处。几分钟后，老刘拿着一个布包回来了，布包里装着各种奇怪的物品，符纸、香烛，还有一些看起来像药材的东西。这些是温家老太太留下的，老刘解释说，他说如果封印出现问题，可以用这些东西进行应急处理。怎么做？需要有人下去把这些符纸贴在那些器物上，然后点燃这些香烛，老刘说，但是很危险。我去，张建明毫不犹豫地说。不行，刘娜抓住他的手臂，太危险了，必须有人去。张建明坚定地说，这是我的房子，我有责任解决这个问题。赵慧思考了一下，说，我和你一起去，我对这些古代的仪式比较了解，可能会有帮助。老刘把那些符纸和香烛分别交给两人，详细说明了使用方法。符纸需要贴在铜鼎和其他主要器物上，香烛必须按照特定的顺序点燃，而且不能让火焰熄灭。记住，无论看到什么，听到什么，都不要停下来。老刘严肃地说，完成仪式后立刻上来，不要有任何停留。张建明和赵慧相视一眼，然后向地窖入口走去。此时的入口周围空气扭曲，仿佛有无形的力量在涌动。踏上石阶的瞬间，两人都感受到了一种强烈的压迫感。下到地下大厅，眼前的景象让他们震惊。原本摆放整齐的器物，现在都在微微震动，铜鼎表面浮现出诡异的光芒，墙壁上的壁画似乎也在移动，画中的人物仿佛活了过来。最令人不安的是，那道通往密室的石门现在完全敞开着，里面传出令人毛骨悚然的声音。快！赵慧催促道。两人开始按照老刘的指示工作。张建明负责在铜鼎和主要器物上贴符纸，赵慧则准备点燃香烛。然而就在他们快要完成的时候，密室里突然传来一声恐怖的咆哮，声音震得整个大厅都在颤抖，墙壁上的灰尘纷纷落下。随着这声咆哮，从密室里涌出一股黑雾，瞬间充满了整个大厅。在黑雾中，两人依稀看到一个巨大的身影从密室里走了出来。那个身影披着破烂的长袍，面目模糊，但散发着强烈的恶意。温志远、赵慧颤抖着说出这个名字。那个身影听到声音，转向了他们。虽然看不清面目，但两人都能感受到那种冰冷的目光。张建明强迫自己镇定下来，贴完最后一张符纸，而赵慧也点燃了最后一支香烛。瞬间，符纸发出耀眼的光芒，香烛的火焰变成了蓝色。那个恐怖的身影发出一声痛苦的嘶吼，开始后退。黑雾也在光芒的照射下逐渐消散。成功了，赵慧兴奋地说。然而就在这时，那个身影突然发出更加愤怒的咆哮，向他们冲了过来。张建明和赵慧拼命向石阶跑去，身后传来恐怖的追击声。爬上石阶的瞬间，老刘和刘娜迅速帮助他们离开了柴房，然后老刘用一种特殊的方法重新封闭了地窖入口。随着入口的关闭，院子里的异象也逐渐平息下来。经过这次恐怖的经历，张建明对这座古院的态度彻底改变了。无论这里隐藏着多少历史价值或商业价值，他都不愿意再冒险了。我决定把这个地方捐给国家。当天晚上，在酒店里，张建明对刘娜说，让专业的考古学家来处理这些东西。我觉得这是明智的决定。刘娜同意道，有些东西不是我们能够掌控的。第二天，张建明联系了相关部门，说明了情况。由于涉及重要的历史文物，政府很快派遣了专业团队来接管这座古院。在正式移交之前，张建明最后一次来到了古院。院子在阳光下显得平静而美丽，很难想象地下曾经发生过那样恐怖的事情。您真的不后悔吗？老刘问他。8000万。
钱可以再赚，但命只有一条。张建明笑着说，而且有些东西本来就不属于我们。赵慧也来送别，他将继续作为顾问，协助政府团队研究这座古院的历史。关于地下的那些东西，我建议永远不要再打开。他对政府团队的负责人说，有些秘密最好永远保持神秘。专业团队在检测了地下的情况后，决定采纳赵慧的建议。他们用现代技术加强了地下的封印，确保那些东西永远不会再出来。1个月后，这座古院被正式列为国家重点保护文物，并对外开放参观。游客们可以欣赏到精美的古代建筑和艺术品，但没有人知道地下曾经隐藏着怎样的秘密。张建明偶尔会在新闻中看到关于这座古院的报道，心中总是五味杂陈。他失去了一笔巨大的投资，但也避免了可能的灾难。刘娜有时会开玩笑地说，张总，您不会是这个世界上最倒霉的投资者吧？花8000万买了个鬼屋。张建明总是笑着回答，也许是最幸运的，至少我们都还活着。老刘继续留在院子里工作，现在他的身份是文物保护员。有了政府的支持和现代的保护措施，他终于可以安心地守护这个地方，不用再担心那些封印的问题。有时候深夜时分，老刘还是会听到地下传来微弱的声音，但他知道只要封印牢固，那些东西就永远不会再出来伤害任何人。关于温家的真正历史，也许永远不会有人知道全部的真相，但正如赵慧所说，有些秘密最好永远保持神秘。年代久远的石阶上，香烛燃尽后留下的蜡痕依然清晰可见。每当有游客询问这些痕迹的来历时，导游总是说，这是古代祭祀仪式留下的遗迹，具体的用途已经失传了。没有人知道，就在他们脚下几米的地方，曾经发生过怎样惊心动魄的故事。也没有人知道，那些看起来普通的青砖地面下，封印着怎样古老而危险的秘密。古院在阳光下静静地矗立着，仿佛一个守口如瓶的老人，将所有的秘密都深深埋藏在心底。游客们来来往往，欣赏着这里的古典美，却不知道自己正走在一个怎样的传奇之上。也许这样是最好的结局。有些真相注定要被时间掩埋，有些故事注定要成为永远的谜。夕阳西下，古院的红墙在金色的光芒中显得格外庄严。如果仔细倾听，也许还能听到风中传来的轻微响声，像是古老的机械在远方转动，又像是沉睡的巨兽在轻轻呼吸。但这一切都已经与现实无关了。